妈，咱们家能养一条狗吗？我们家只能养一条狗。真的呀？太好了，我是养你这条狗呢，还是养别的狗？自己选。妈，你怎么能这样啊？你看你什么样子？你都17岁了，你会干些什么呀？还养狗？你养得活吗？我上辈子也不知造什么孽了，这辈子在你们姥姥家天天揍马的。你说老的呀，天天不回家也就算了，这小的不好好学习，还要养狗。哎呀，我这一辈子命怎么那么苦呀？真是。广讲文明系列活动，多名中小学生通过参加社会实践和参加志愿者活动，积极主动地为社会服务，受到社会的广泛好评。江南一中的优秀学子们主动请缨，深入到山区，科技、卫生、文化三下乡。怎么了？江南铁中的优秀学子们组成科技。没怎么样，什么怎么了？有心事儿啊？没有。方姨，这腌菜真好吃。好吃你多吃点啊。喂，微笑。大志啊，你找笑笑啊？别理他，笑笑正在吃饭呢，一会儿让他给回过去。不用了，方姨。怎么了？闹别扭了？没有。哎，方姨，你别忙活了，过来一起坐着吃吧。你爸难得回来吃个饭，我再去弄个苦瓜炒鸡蛋，哎，给你拜拜火。谢谢方姨啊。傻子刘大志。我去。哎，爸，说我不在。哎呦，郝老师啊，你找微笑啊？不，那个我不找微笑，我找您。我就想知道您在不在家。哦，在，我正跟笑笑吃饭呢。也没什么事儿，我就是想看看您吧。这个今天找谭小婉，是不是有什么重要的事儿？我别给您再耽误了。没有。爸，不许出去喝酒。我呀，就是路过。不是，您千万别误会啊！我觉得是谭小婉啊，对您印象特别好。我今天之所以去接她呀，是因为我们都说好了。你不用跟我解释啊，就是我觉得你们俩吧，还是挺合适的。哎呀，我就是怕您这么想。你实话跟您说吧，是她呀，非拉着我假扮她男朋友。她不想总是被家里逼着给相亲嘛。啊？那个郝老师，我现在说话不太方便，我一会儿给您回过去啊。好。哎，我不出去了啊。苦瓜炒鸡蛋。啊，我把您当大哥啊，可什么实话都跟您说。那您也得告诉我啊，那个王哥，您是不是喜欢谭小婉啊？哎，没有，我哪敢想啊，我们都不算认识。不是，王哥，您真的，我觉得您真的不用有什么顾虑。我姨她啊，你姨？不是谭小婉，您就说她漂不漂亮？漂亮，人好不好？挺好。哎，这不就结了吗？郝老师，我就是欣赏啊，就是想交个朋友，啊，其他的不敢有非分之想啊，真的。哎，交个朋友好啊，交个朋友特别好。王哥，这样，过几天我约您，咱们好好坐一块聊聊好，那没别的事儿，挂了啊。哎，好，哎，王哥再见。如果小婉仪能管住王叔叔，王叔叔就不会死了，
小婉仪也不可能50多了还在被我妈逼婚，太棒了！哎呀，快吃快吃快吃！怎么了，笑笑？你刚才不是说方姨做饭好吃吗？快吃快吃快吃啊！有饭菜该凉了，快吃。郝老都跟你说什么了？郝老师，郝老师没说什么，就跟我说了说给学校捐款的事儿啊，就这些。快吃吧快吃吧，一会儿饭菜真的凉了啊！唉，这么多菜就我们3个人吃，太浪费了。啥时候家里呀才能多个人啊？使劲吃，多吃点儿就不浪费了啊！来，笑笑多吃，把你家一大排骨多好，这排骨啊！大家好，这里是校园广播电台，我是你们的主持人大志。在这样宁静祥和的夜晚，请允许我为你们带来一首《我的爸爸建国》。从来不带光花手包。你怎么不讲道理？谁不讲道理？哦，你讲道喋理。喋不休的吵，一言不合就闹。本来回家时间就很少，一吵起架来没完没了。要不多回家聊，或者别回家嗷。一家人开开心心多好，不要自己给自己烦恼。唉，算了，反正我也管不着。这跟你着急也就算了，儿子也不听话，一天天的，这不写作业干嘛呢？这是。你大晚上不睡，你犯什么病呢？说话七拐八拐的。你是要参加新闻联播还是春晚呀？从晚上吃饭就看你不对劲儿。老实学习啊，别整那没用的。好的妈，我知道了。这是我最喜欢的一首歌，来自叶培的校园民谣《蒲公英》。一开始我就在这里，在风里面长大，没人路过身旁。为了你的你吓我一跳。你嗓子不舒服，你别传染给木头呀。哎，你要竞选广播台啊？我还没想好。不是，那个，大师啊，我觉得你还是不要去丢人了。就咱们这普通话能叫普通话吗？不信你回去照电视看看，跟新闻联播差远了。我就是照着电视练的呀。是吗？你不是照着新闻联播中间的广告练的吧？你看没看过新闻联播啊？新闻联播中间哪有广告呀？哦，没有吗？我就是觉得是你讲话上不了台面。我不怕跳。哦，我知道了，大志啊，你不会是上次惹微笑生气了，这次想要去广播台将功补过吧？我干嘛要道歉？破广播台，我才不稀罕呢。哦，那就好，那你别给微笑添麻烦啊，那就火上浇油了。明天是美好的一天，明天是灿烂的一天，让我们用青春去拥抱未来。你读的什么呀？我怎么不记得有这句话？那个，谢谢啊。下一位。学校要严格管理每一个同学，在这种纪律教育面前。等一下，纪律教育是纪律教育啊。跟我念妓女教。你看，你自己说就是妓女教育嘛。
纪律。大江东去浪淘尽，千古风流的无故垒西边。当他们喝完最后一滴水时，他索性不再遮掩，不再害羞，不会给自己鼓励成乱石窗风惊涛拍。朝霞下的。那个，谢谢。夜来有梦呼唤响，小轩窗正梳妆。相顾无言，月有泪千行。要得年年唱短处，明月夜，断松冈。伟，大家好，我是郑伟。喂，亲爱的同学们，早上好，我是你们的新朋友郑伟。广播台开始竞选主持人了。糟了，绝对不能让郑伟得逞。哎，都火烧眉毛了，你还在这干啥呀？怎么了？广播台在招人，你知道吗？知道。知道你的什么意思？退位让贤啊？啊？就我这普通话去了也没什么用，去干嘛呀？只要有我在，就有你的一席之地。赶紧的，快点！真的假的？快点！怎么办呀？我们必须要选一个。那就只能选他了，起码他普通话还可以。恭喜你了，谢谢。我来应聘男主播。啊？我们已经招到了。你们还没有试我呢，别先做决定啊。这位同学的普通话很棒啊，很适合做我们的男主持。很高兴得到你这样的评价。我是来自高二理科班的秦远。哦，秦远同学，你好。我叫郑伟，郑成功的郑，伟人的伟。请问你是哪个秦啊？尔东秦啊。尔东秦是哪个秦啊？就是橘子做秦皮的秦啊。哦，那个叫陈皮。魏校台长，鉴于秦远同学的发音情况来看，我郑重的建议您听完我的诗朗诵之后，再做最后的决定。不是，这已经选了我了呀。那你就试试吧。谢谢。致橡树。我如果爱你，绝不像攀援的凌霄花，借你的高枝炫耀自己。我如果爱你，绝不学痴情的鸟儿为绿荫重复单调的歌曲，也不止向泉源常年送来清凉的慰藉，也不止向险峰增加你的高度，衬托你的威仪，甚至日光，甚至春雨。不，这些都不够。我必须是你近旁的一株木棉，作为树的形象，和你站在一起，根紧握在地下，叶相触云里。每一阵风过，我们都相互致意，但没有人听懂我们的言语。你有你的铜枝铁干，像刀，像剑，也像戟。何老师，坚贞就在这里。我觉得郑伟普通话说的挺好的。爱，普通话是没问题，但是不仅爱你伟岸的身躯，你可以的，也爱你坚持的地方。这个有件事情我宣布一下啊，刘大志同学也进了广播站。啊？我认为刘大志很适合咱们广播台。郝老师，刘大志的普通话也太不普通了，他要是进来，那我们岂不是要关门大吉了？而且我们已经选定男主持人是郑伟同学了，
接受问一下同学领导。还有啊，我们广播台一直秉承着公平公正的原则，绝不会因为某些同学跟老师关系好，就昧着良心选他当主持人。但是你们广播台需要技术支持啊，刘大志很适合。技术支持啊，你说你们广播台放磁带得有人卷带子吧，设备坏了得有人修吧，保险丝断了得有人换吧，对吧？这些都刘大志很适合。最关键的是，刘大志可以提供磁带。微笑，那你们需要技术支持吗？他们需要。这件事情就这么愉快的决定了。啊，不打扰你们，你们继续。台长，其实这些事情我也可以做了。打起精神来，干嘛垂头丧气的？这借磁带不是你强项吗？再说你不是要给微笑赎罪吗？可是我没有那么多磁带啊。这还不好办。我跟你说啊，我以前有个朋友也喜欢听磁带，没钱买，怎么办呢？哎，他聪明，他就想没办法，他到那个音像店跟人家小姑娘说，他说我帮你们写推荐语，然后人家就把磁带免费借给他听。真的假的？还能这样？所以啊，你就到咱学校门口的音像店跟他这么说，保准好使。行，那等我去试试看吧。我想喝水。何主任呐，你看这陈彤哈，眼瞅下去，眼看都转文科班快1个月了，咱也不能由着他性子这么胡闹啊，对不对？你问我，我问谁呀？你个班主任，赶紧想个法子，比在我这发牢骚不强100倍啊！我想了，主任，您看，我这发际线现在比您都少。不是，我就是一种形容就是我能说的、不能说的，我跟他都说了。他呢，啊，一副油盐不进的样儿。哎呀，我都想给他弄一碗白粥了。现在，这孩子叛逆起来是真叛逆。陈局长他2口子也拿他没办法。谁都不知道他为什么要转文科，也没人能让他回理科。主任呐，你说这陈彤他是理科班的第一，以后清华的苗子，你再这样下去不白白浪费了吗？是不是啊？你这个理呢，我不比你清楚吗？当务之急是要想办法把陈彤的真心话套出来，然后套他真心话。石老师，你得加把劲呐！那个主任您放心，保证完成任务。主任，来电话了，接呀。谭局长，啊，那个主任，我先出去了。陈彤这事儿您想着点儿。啊，谭局长你好。啊，对，我是小何。啊。哦，这事儿。啊，行，我去下通知。哎，好，那明天见。周老师好，周老师好。何主任，怎么了？怎么了？你还好意思问怎么了？你知不知道你闯了多大的祸啊？就是因为你打游戏成了湘南的名人。刚才教育局打电话来，钦点你来上一节人物类记叙文的写作课。明天上午第1节，我这下看你怎么收场。啊什么啊？你要是上砸了，你趁早卷铺盖走人。
哪儿凉快上哪儿去。放学之前把这些磁带卷成 A 面，不许用机器。保证完成任务。微笑，你看，有了我这个技术支持，效率多快啊！你先做好再说吧。微笑，年纪轻轻的你不能再老听这种歌了，你会听着怨妇的。我说你个技术支持怎么话这么多啊？嗯哼，嗯哼，哼，嗯哼哼哼哼。修不好就去买盒新的。修得好，修得好，一定修得好。唉，这个容易受伤的呀。春到的春得不到你的吻，你就容易受伤的刺带。哎，我不唱了，不唱了。我可不是个容易受伤的男人。今天是郑伟同学第一次做校园主播。能得到这个宝贵的机会，我觉得特别的荣幸。每天都能够为大家送上最新的校园资讯，我觉得是一件非常有意义的事情。那你会紧张吗？会担心自己出错吗？虽然说我做了非常充分的准备，但是紧张呢肯定是在所难免的。不过能够跟微笑同学一块搭档，其实或多或少还是消除了我很多紧张的情绪的。希望在郑伟同学的加入下，我们的广播台可以越办越好。最后为同学们送上的歌曲来自于电视剧《还珠格格》的片尾曲《雨蝶》，希望大家在优美的旋律当中结束一天的学习。打这，打这，打这。我向你飞，雨温柔的追，怎么样？是不是非常优美呢？再见。刘大志，不是，郝老师派你过来是干什么的？捣乱的吗？你安的什么心啊？台长都没说话，跟你有什么关系？台长，我强烈建议你开除刘大志。台长，郑伟刚才唱的那么难听，给我们广播台都抹黑了，我觉得你应该开除他。不是台长，行了，你们两个人能不能不像女生一样？听到没？说着你呢。刘大志，你明天带脑子来。刘支持，第一天工作感觉怎么样？你每天管那么多，你累不累啊？微笑说你是猪头，你还真的是。你也不想想，本来每天都是你在卷磁带，为什么这一次非要靠老师推荐？上次郝老师跟你玩游戏，差点被何主任给办了，他能不记仇吗？他安排你做什么技术支持，给郑伟打下手，明显就是换一个方法整你，你还天真的主动往火坑里跳。我觉得叮当说的很有道理。你害了郝老师这么多次，他肯定会想办法报复你的。我很是替你担心啊。是该好好担心你的智商问题了。你不会被郝老师骗了吧？我们都看出来他让你进广播台是个圈套。不信你，是的。难道我真的被他给整了？绝对的。那我一定要还回来。没有
百度，连 PPT 都没有。真不知道那个年代的公开课是怎么上的。我要是再被何主任给开了，可怎么办？嗯？都醒一醒，安静一下啊！不是早自习结束之后，咱们不是要上一节写作公开课吗？为了上课效果，也为了能让教育局看得起咱们课班，我准备了个暗号。肯定要设暗号啊！咱又没时间提前上一遍，那还不得对对词儿？咱不也不能让郝老师丢脸吗？对不对？对，我觉得你说的对，我们不能让郝老师丢脸。又搞形式主义。形式，什么叫做形式？没有内容能叫做形式吗？啊，我都不知道你政治怎么学的。来，我告诉你，如果郝老师叫你回答问题，你怎么办？我反正也不打算举手。我跟你讲，那可不行。只要郝老师问了问题，我们必须踊跃举手。不会也举啊？这就是暗号的意义。我都给大家安排好了，会的我们举右手，不会的咱们举左手。反正只要郝老师问问题，我们就得举手，一定别记错了这个暗号啊！哎，这我还以为有多难呢，记住了。反正千万不能记错了，会的右手，不会的左手啊！小吴，咱俩公开课把桌子搬后来去，走。好啊。郝老师，哎，为了感谢你让我进广播台，我给你准备了一份礼物。懂事儿了。郝老师，一会儿上公开课，你可千万不要紧张，我都给你安排好了，举左手的都是会的，举右手的都是不会的，您可千万别记错了。我先走了。上课。同学们好。老师好。请坐。同学们，今天我们讲一节关于人物类记叙的作文课。首先呢，我想抛砖引玉，给大家讲一个关于父爱的故事。这个故事发生在印度，有一位国家级的摔跤运动员，但是因为他个人的生活上的原因，他必须要放弃摔跤。他就想寄希望于自己的儿子身上，让他来完成自己未完的事业。可惜造物弄人，他一连生了4个女儿。在绝望之中，他就萌生了要培养女儿学习摔跤的这样的念头。于是他就不顾宗教传统的限制、道德伦理的束缚，还有女儿的反对，克服了种种困难，终于把自己的女儿培养成了世界级的摔跤冠军。虽然这个故事发生在印度，但这却是全天下所有父亲望子成龙、望女成凤的真实写照。如果以这样一个素材要创作一篇作文的话，我想给它起名叫《摔跤吧，爸爸》。不错，视角很所新以我想请我们的同学们谁能够说一下自己对于这个故事的感想？我都给你安排好了，举左手的都是会的，举右手的都是不会的，你可千万别记错了。刘
大志和陈小武怎么可能会？这种烂招也想整我？那请梦琴前面的徐娇来回答。在印度那个神秘又遥远的国度，妇女非常没有地位。故事里的这个女儿，如果不去摔跤，很小就会嫁为人妇。虽然她的爸爸逼她去摔跤，很辛苦，但这样她的人生也多了一种可能。让我们一起为伟大的父爱鼓掌。郝老师，我不同意徐娇的看法。我觉得这位父亲虽然听起来很伟大，但是如果他的女儿就是想要结婚生子呢，对不对？那是不是这位父亲就绑架了自己女儿的幸福呢？请坐。这2位同学说的都没有错，由此可见，任何问题都有它的两面性。哲学就教会给我们要全面的看待问题，具体问题具体分析。同学们，其实讲到这儿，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下关于我和我父亲的故事。在我18岁以前，我总觉得他把所有的热情都给了工作，我并不认为我的父亲对我有什么感情。直到我第一次出远门，我去上大学，他到火车站去送我，当时我很着急，但他却走得很慢，我甚至有些生气。后来当我上了火车，火车开了，他奔跑着在追赶火车。那个时候我才知道，他并不是腿脚不好，而是他知道，一旦我走了，他就把我从家送进了社会。他走得慢，是因为他不舍得。当他追不上火车的时候，他冲着火车远远地喊了一句：“注意安全。”所以到后来，我只要看到建筑工地上有“注意安全”这4个字，我便会想起我的父亲。也许大家觉得我是个怪人吧，但这4个字，在我看来，是承载着父亲对我的爱。真假？谁的父亲？可能人在17岁的时候，都不能明白父亲的背影到底是怎么回事。为了让同学们更能明白文章中所阐述的父爱到底是怎样的一份感情，我想请几位同学能不能大胆地站起来，跟大家讲一讲自己的父亲到底是怎样的人？有谁？傻子刘大志，以为换只手我就会叫你起来捣乱？孩子，我看你刚才就想回答问题了。老师告诉你，想要回答问题，一定要手举高高。对，几个？陈小武。啊？老师，我的爸爸，他死了。算你狠，为了不回答问题，连爹都可以随便死。对不起，老师，老师是新来的，不太了解情况。孩子，别难过啊。虽然说父亲离开了我们，可是他的音容笑貌一定是留在你的心中的，对不对？现在我们想想父亲以前的样子，是不是特别高大？是不是家里的顶梁柱？是不是你最尊敬的人？郝老师，我们为人师表，要诲人不倦。
像这位同学的这种情况，我们一定要鼓励他，要帮助他，要让他说出心里话。孩子，讲一讲你跟父亲的故事，别害怕，老师帮助你，说出来，让我们大家跟你一起分担。说。小五，勇敢地说出你的故事。好，我说。我的爸爸，他就是一卖豆芽的，个子不高，比我高点，也不是很胖，但在我心里，他是最伟大的。那个他，因为我们家一家5口，就我爸爸一个人照顾，他晚上很晚了还在发豆芽，早上很早要爬起来。去菜市场卖豆芽，就很辛苦嘛。然后我有时候想过要退学去帮他，但是我爸不同意，他让我好好读书，让我以后有文化、有出息，不要像他一样干苦力。虽然我自己不是很争气，但是我爸爸从来不批评我，他就鼓励我，让我继续努力。他跟我说，不管什么时候努力，其实都来得及。但是后来吧，有一天，有一场车祸，就无情地夺去了他的生命。在我爸爸去世之后，我就成了家里的顶梁柱。我要照顾家里人，照顾妈妈、弟弟、妹妹。有时候一大早爬起来搬豆芽的时候，觉得天气好冷，然后豆芽又好重，我就觉得。爸爸那个时候真的很辛苦，他要承担家里的重担，还要照顾我们，还要供我读书，我就觉得他很辛苦，我就觉得我要变成爸爸一样，像他一样做一个顶天立地的男子汉，我还要对我爸爸说，爸爸。我一定会很勇敢。太感人了。吓死我了！好，同学们，今天我们的课就上到这儿，下课。等一下。郝老师，你的课讲得太好了，充满了真情实感，实在太让人动容了。特别是今天这个互动特别好，值得表扬，值得学习。都是领导的。郝老师是我们湘南事务中的文科新星。不错，非常好。同学们、同志们，今天这堂课，我建议送去参评今年的市级优质公开课。没准还能够冲击省教委的优质公开课。那位同学，来，站起来。尤其是你今天的课堂表现，非常的真实，非常的感人。我们期待你有更好的表现。再来啊，老师啊！来，我们大家鼓掌，给他鼓励。老师，他骗人。他爸没死，我们都知道的。郝老师，你不也知道吗？这小郝，人都被你得罪光了，全校从上到下还能跟你心平气和讲话的，也就只有我了。你说你来学校添了多少的乱？别的先不说了，第一，哪有老师带着学生去打游戏
第二，你明知道陈小武的故事是假的，你还放着他往下说。第三，最要命的是陈彤，全校年年第一，清华北大的好苗子，现在转去你们文科班，学校都快急死了。我告诉你，校长要是明天开除你，我觉得都是轻的。你走了，落个两清，但是你知不知道你给学校惹了多大的麻烦？主任，要不然我再给您写份检讨。写个检讨有个屁用啊！你写了检讨，全校都看过了。啊，是谁说的那个不检讨的人生是不完整的人生啊？你写检讨了，你的人生完整了吗？哎，对，你快走吧，走。我的人生怎么那么惨？什么都没做成，就要被赶走了。多名中小学生通过参加社会实践和参加志愿者活动，积极主动地为社会服务，受到社会的广泛好评。湘南一中的优秀学子们主动请缨，深入到山区开展科技、卫生、文化三下乡活动。湘南铁中的优秀学子们组成。歇会儿吧，小五，吃饭了啊。好。哎呀。哎呀，这点活让你干的，这等我以后死了，这家可怎么办呢？爸，你不会死的。你怎么会死呢？你不可以死的，你一定会好好活着的。我去吃饭了。哟，不见鬼了！回来这么早，没做你的饭。爸，你想吃橘子吗？你在家等我，我出去给你买几个橘子。傻儿子，现在是春天，上哪买去？谁知道你几点回来呀？小时候不懂的，长大了自然会懂。其实很多事和年龄无关，只是遇见的事情多了，听到的故事多了，想的多了，才能突然理解平时忽略的很多事。此刻的我，突然很想爸爸了。是啊，郝老师不会真被开除了吧？早自习也不来，太来不来，我才懒得理他呢。刘大志，郝老师人那么好，你每次都故意整他，有劲吗？他不过就是个实习老师，咱们科班最不缺就实习老师了。再说了，他本来就不是咱文科班的人，我不过就是早点送他拜拜罢了。我看是你自己离拜拜不远了吧？哼，看谁来的久。倒数3秒，我会开心地地把你忘掉。朝夕其实像是一个大玩笑，开除就好。小五，你干嘛呢？赶紧收拾啊！咱班主任都换了，咱们呀从人群中来到人群中去，赶紧收拾，回去做。快点啊，磨叽啥？你在干嘛？你刚才课间我锻炼身体了。很好。上课。起立。
同学们好。老师好。请坐。今天我们要学习的是应用文。什么是应用文？应用文是人类在长期社会实践活动中所形成的一种工具，比如信件就是应用文的一种形式。我想问问同学们，你们什么时候会写信呢？买了新钢笔的时候，和笔友写信的时候，有喜欢的人的时候，和好朋友吵架的时候。你们说的这些都对。所以说，应用文是人类传递信息、交流感情、处理事务的一种工具。在语言上有这6个字的特点。从这6个字可以看出，要写一篇应用文，就要经过深思熟虑。我重点想讲简洁这个词。在未来有很多交流工具，比如说短信，比如说 email， 再比如微博，它都有一定的字数限制，140个字。那么我们如何在140个字里边表达清楚你想表达的，就要学会言简意赅。郝老师，您说的我怎么听不懂啊？140个字是通知的意思吗？ Hello, how are you？ 说一句好久不见。此刻的你，奔逃在哪个起点 ？Hello, where are you？ 我很想说声谢谢。17岁的昨天，带我前往每一个明天。 多少时间才走左很远，多少努力才能被发现？踮起脚尖，外面的世界新鲜，笑着拥抱明天，流过的泪唱着有点咸，多年后想起却有点甜。每段经历被你谱成了和弦，组成诗篇，会被看。